今天您不怎么知道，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杨柳台风登陆台湾之后，除了东部跟南部出现了强风豪雨，北部地区呢也因为角鱼效应产生了强风。下午北部地区就出现了9到10级的阵风。 监视器拍下惊险瞬间，整片玻璃加铁框掉到大马路上，吓坏路人。这里是桃园新屋中山路一带，一栋大楼玻璃疑似不敌强风，从10到11层楼高的大楼上整片被吹落，幸好没砸到人，只有1名骑士擦伤。警方也随即到场查看，接着再把镜头转到台北。 风声呼啸，透过镜头也听得一清二楚。杨柳台风来袭，台北市阳明山刮起强风。今天风特别大吗？太大了，它越晚风越大。 阳明山刮起10级阵风，有路树不敌风力，直接被吹断，挡住去路。有气象专家表示，北部地区因为地形出现角雨效应，产生强风。所谓的角雨效应，指的是台风的外围环流遇到山脉地形阻挡，因此减速转向，在通过山脉或地形后，就出现风速增强的状况，也让北部地区特别有感。 台风从这个花莲、台东登陆，然后它的环流又没有那么大的时候，就容易出现这样子，我们叫做角雨效应或者是峡管效应。台风风力强劲，绿岛兰屿这次测得17级以上阵风，台东富冈也测出15级阵风，而台南高雄则出现10到11级阵风，北部也有9到10级阵风，逼近停班停课的阵风标准。有吹到15、16级的话，其实观测的仪器早就已经被吹坏了，往往都一定会有灾情。 气象粉专也表示，杨柳台风通过中央山脉，但南端高度比较低，加上它移动快速，被破坏的时间缩短，底层环流保持完整，因此云嘉南及高屏地区必须留意回南带来的风雨。而由于气流过山沉降，台中彰化一带也出现分风，高温甚至一度达到37.9度。尽管台风中心已经出海，但后续还是得留意。记者叶璇、王春明报道。